大家好，我就是网络传说深山哥。说到冰箱啊，现在山村里的家庭基本上家家户户都买得上冰箱了。可是啊，他们用久了就会发现一个问题，特别是冷冻的那个冰箱层里面，通常会结满了霜冻和冰块，这非常的耗电，而且使用起来非常的不方便。今天我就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就能够去除冰箱里面厚厚的霜和冰块。怎么样做呢？其实啊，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把冰箱的电源拔掉，然后准备一根非常干的布，也就是擦布，然后放平在那些霜和冰块上面。接下来呢，就准备一个盆，往里面倒入温水，差不多开水，也就是70到80度，放到冰箱里面去，然后把冰箱的门关上，只要到8到10分钟，这个时间段再打开冰箱门，你就会发现啊，冰箱里面的冰和霜全部都融化了。这样的话，大家就不用拿那些刀啊、菜刀啊、锤子啊去敲打那些冰块，特别的麻烦，而且还会容易伤到冰箱哦。好了，今天的窍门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。要是大家觉得有用，就赶紧分享给你的亲人和朋友吧。要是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可别忘了点击关注我哦。